者罗子欣台北报道，金曲歌王陶喆出道20年，暌违已久没有唱跨年表演，将2017跨年独家献给台中，一出场就用大家耳熟能详的找自己。Susan 说，小镇姑娘串成组曲，更加马汉美声团体 Tension 合体演唱，相隔14年再度合体，勾起不少听众的回忆。而今年台中与桃园一样走环保风，不释放烟火，以皑皑雪花取代，在浪漫的雪花中一起迎接全新的一年。倒数完后，陶喆接着献唱新歌 Moss Baby， 该首歌据悉是他为没能出世的孩子写的歌，歌词满满洋葱却十分温暖，盼给大家满满正能量，最后以经典 R